大家好，我是姚早早。今天啊，分享一道适合夏天吃的减脂早餐。主食的话，我选用的是低热量的藜麦，不用浸泡，直接煮熟就可以了。当医生的老公啊，最喜欢吃三文鱼了，今天就给他安排上。三文鱼用盐和黑胡椒先调味后下锅，油不用给太多，因为三文鱼啊本身就很油。记得给鱼翻个身，侧边呢也要兼顾得到。藜麦煮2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把它和玉米粒、牛油果一起装盘。煎好的三文鱼啊，可以挤一点柠檬汁，既可以去腥，也可以提鲜哦。广州啊，最近太热了，所以早餐我还特意准备了一份港式柠茶给我老公，让他有个凉快舒适的早餐时光。这样的早餐健康减脂还很清爽，如果你的家人夏天没有胃口吃饭，那不妨试一下。这温度搭配很好哎。你试一下那个有肉又有米，试一下那个鱼怎么样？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，麻烦给我点个赞哦，我会分享更多的健康养生早餐，欢迎关注我。